这一局是一个佣兵的排位，我就出生在这个刀工厂附近，然后就遇到那个勘探员，然后让机，监管者是鹿头。应该是在探电机抖动吧，就找到机械师，放陷阱。这是一个陷阱的鹿头，很喜欢放陷阱的。点碎火。个机械师也是，回头躲钩放了儿子，然后他就打掉，转大工厂了。也拉了段不少距离啊，这还够啊，这个路头。这边闪现打儿子，机械师已经无伤溜了2台，他就切技能，他这个切的技能，应该是传送吧。别人就不追了，感觉这个机械师追不到，就不追。然后就没耳鸣啊，就没人这台电机。诶，都没耳鸣还勾，这个鹿头空勾了还。这边就好像是想追我吧，然后这边我一个呼唤。这个呼唤其实弹的不太好，但是整体上没问题就行了。今天就心理博弈，先勾，再勾一下，然后又放陷阱，就很喜欢陷阱啊，这个路头。就右追机械师，这边机械师已经摸了个箱子，就抽了个呼唤。空勾，再空勾，吃刀了。这边的话，密码机已经差不多了，我那边已经是最后一台了。这个鹿头不知道要说什么，这个很久之前用，这个很久之前弄的陷阱，假送你机械师，空勾，我就先狗一下，然后就传送，躲对了。这边这个勘探员吸他一下，我这边我就先躲一下，然后就又放陷阱，然后就去开门，
这边勘探员拉了很大的一段距离，这边他找到我空钩，我就弹射，疯狂交互换。这边也是拉了很大的一段距离。然后最后这个鹿头就投降了，好吧，感谢各位收看。